最近不少北美小伙伴跟 TV 君说，三月平台热播的甜宠剧有点甜狠了，被狗粮撑得一出门眼神都不太对劲了。安啦，别着急，瞧四月这不来了吗？被狗粮撑胖没关系，举铁励志型硬汉糙爷们马上安排。对啦，就是全网望眼欲穿两年多，最近终于要上线播出的当代军旅题材电视剧《特战荣耀》，改编自分武妖姬的小说《中国特种兵之特别有种》，讲述技能突出但性格孤僻与集体格格不入的兵王燕破月，在军队和各种严苛环境的捶打下逐渐融入群体，与军中工程师艾千雪、神枪手郭笑笑、战友肖云杰等并肩作战，共同成长，最终成长为优秀武警特战队员的热血军旅故事。其中率先引发全网热议的话题就是主演杨洋，毕竟曾经是走颜值路线的流量小生，在旋风少女、微微一笑很倾城、你是我的荣耀中，要么是校草，要么当学霸，要么是都市精英，就连且行天下这种马上要上映的电视剧都是唯美的古装爱情题材，但这次他在特战荣耀中完全变了一种风格，平头造型，肤色黝黑，怼脸拍，甚至能看见脸颊上有些细小的斑点。军艺出身的杨洋，时隔多年再披军装，重返起点，身姿挺拔，眼神坚定，透露出一种视死如归、使命必达的军人气质。女主李一桐饰演的艾千雪，则是某边防团中最年轻的电子信息通讯工程师，心智单纯，外柔内刚，善良包容。不过剧情并没有暴露她和男主的关系，走的也不是男女感情路线，担心剧情会跑偏的小伙伴可以放心了。还有曾凭借《红海行动》中的佟丽一角而备受瞩目的蒋璐霞，这次在剧中饰演拥有超高技能的狙击手郭笑笑，巾帼不让须眉，一进军营之后就是燕破月为最大的对手。总之，剧情方面既有个人能力超强的爽剧精英，也有遭遇挫折心路成长的复杂历程。更重要的是，《特战荣耀》不是一个人的秀场，而是着力展现集体力量和团队精神。另外，从预告来看，这部剧不只是秀肌肉而已，各种现代武器制式、危险的武器对决轮番上阵，几个实战场景包括爆破戏、雨林戏等，真实火爆，火光烽烟不断，尘土飞扬连绵，武警特战员们的激战一触即发，